位法师，诸位同学，请坐。请看《大乘无量寿经解》第315面，315面，倒算第七行啊，倒算第七行，对中啊，会所即地看起啊，如会所曰。以在这世民，以化诸佛福，故我大施主，该为以在世的救济世间贫穷困苦之人，以法施普利无好文化之书，故名为。大施主呀，咱学到这个所在啊，大施主一定是财法两种的布施，这段特别的，那么注重的，这句话讲，法师普利无好文化，由此怎样一生能闻到佛法，就是最大的福报啊！你的世间做天王，中国古早时阵，称赞帝王，一共富有四海。你得到全世界的财富，你变成这个世间的金轮圣王，这人间的富贵到达极处，是不是有福之事呢？不是啊，也是无福之书啊，为什么呢？你的中国的地位，无量的财富，你啊只会当享受这一生。你死了后要安怎？无一项啊，你再会去的啊。死了后啊，也是得来随业修报啊。这个时阵才知影讲，家己真正是无福报。有机会闻到佛法的人，即使更加贫穷，更加无地位。如果这一生有缘，这缘尽殊胜，伊啊，这个一生就成福气咯。一了，一切了，这是大福报啊！这一生无缘，未当成就，来生后世啊！一定会拄着缘，拄着缘，伊就会成就。这是真实的福报啊！
文化的经济在阿拉亚色里面就是金光经济，永远是不坏，永远是不灭的。所以咱就知影咯，世出世间，佫较大的施主，会当佮何必？佛布施的是甚物呢？是佛法啦。世间人布施的是财宝。噶世间法啦，唔是佛法啦，那是佛法就不得了了，不得了啊！再话，咱都爱记哩。为什么呢？咱这一生是唔是有无比殊胜的福缘呢？但是呢，问题在哪位？问题是你咱唔捌去啊，唔知啊，这是世出世间无伦比的珍宝啊，因此当面错过啊，啊，这一生的幸福的机缘错过了。阿赖耶识内面佛法经济永远都未灭啊，也得孤单来生后世哦。来生后世伫咧轮回内底，佫唔知爱食偌济亏，受偌济罪，这个无可奈何啊！唔能记万天有灵啊，自作自受啊！从明决定的人，咱要看到一个人，这大概是四五年前，深圳黄中昌技师聪明绝顶啊！这三十出头，伊听到这个音言，甲别人的想法是无同款。听到叫世界，伊真正就想要往生啊，伊就想要去。听讲念佛三年就会当去，就会当成就，伊就闭关三年，用修理呀、甲伊呀、护关，用修理好部队都会来呢。这三年护关来啊，伊就是一部无量寿经一。故阿弥陀佛，每天啊拢无中断，用的是对韩老和尚传授的方法，念忝了就休困，休困好了，赶紧阁刷落去念。两到两年十个月，过差两个月满三年，有的时机啊，会往生咯。到极乐世界去成佛去咯，这是什么呢？这是啊，一定一个聪明人。啊大家啊，做证明。世尊在讲啊，三转法轮啊，三种方式的教学。第一种对聪明的人，只是
这种人贤君福德深厚，真聪明。一个甲伊讲，伊就明白咯。吴中昌这款的都是一等人，伊啊对这世间无留恋，一心念佛求生净土，就成功了。第二种人，就是绝大多数的人，中等君性。不是上君啊，也不是下君。啊，用什么呢？用劝啊，用劝导啊。49年讲经教学，拢嘛是咧对这种人呀，未起未落呀，自以为真聪明，意见足多啊，想法看法嘛真多。耽误掉了。第三种人就是下官的人，劝也劝袂叮当，唔相信。为安怎提证据来？真捌看到啊，伊才会相信。伊无看到，唔相信啊。所以叫做做证传啊。释迦牟尼佛给咱做证明，历代祖师大德拢给咱做证啊。吴中昌是特别给咱实现一个证明，2年10个月啊，功德圆满啊。那咱甲伊也未比例的啊。妙法莲华经有一段经文在讲成就四法啦，你都会确立法华境界啊。建立法华境界就是成佛啦。法华甲华严是一，唔是二啊。这四种法是什么呢？那无依照经文的文理，咱以大家听到真容易体会。第一个接受诸佛护念，伊个原文第一都是为诸佛护念，我无用为，我用接受这两字。为什么呢？诸佛护念是平等呀。佛无特别护念多一个人，佛对变化界、虚空界一切众生平等护念。咱伫延寿国师梦境还愿观内面，明白了。华严经里面所讲的妙觉不故，这是啊，真正无上正定正觉。这是佛啊，这是佛呢，究竟圆满的佛。
祖上就讲啊，唔是伫咧十宝土啊，伊是伫咧十宫土啊。伊祖先文古诶，智慧的上，无念必然法界与空界，一切众生。我念到啊，什么程度呢？一模一定的微点。这头前咱有学过，问题啊，就是讲咱有愿意接受无？那唔愿意接受啊？佛未勉强你啊！佛完全是随顺自然，就是幻逆如是啊！什么叫做接受？你有机缘。听到一声阿弥陀佛，听到一声观世音菩萨，诸佛菩萨的名号，你听到一声，哎呀，都是也无言呐、啊。那听到会接受未？这个接受是什么呢？第一个是欢喜心吗？第二个是相信，信佛、信菩萨。那个进一步是理解，明了。名号内面的含义，智慧的上啊，刷落去呢，深解义处啊，最后发愿念佛啦。即其名号，即叫做护念。这个缘，咱大家拢有啊，有接受无？有接受，接受的程度也无够啊。接受个真浅呐，接受了啊，真少，所以咱伫这一生当中也是懈怠懒散，成就无把握啊。咱袂当无注意。要按怎来帮助人深度的接受，大幅度的接受，你就要呀靠后面这三条。第二条是种德本。低德亲像种树啊，同款栽培啊，种是种多啊。德本呢，咱若讲这四个根，这是德本啊。
业主归甲名片，是商业三面如意，这是德本啦。四个德本，如果总的来讲，就是孝敬。正业三福里面讲啊，真好，非常具体，孝养父母，奉事师长，这个德本啊就会落实咯。呀，这个实种德本啊就落实咯，就是啊，孝亲尊师就落实咯。这个君啊，敬重同学啊，伫咧学习的。我的科目，这拢是德本。我的科目三好，六好，三下界定慧，六道普贤菩萨十观。咱伫日常生活当中，起心动念、言语造作，绝对袂离开这个标准啦。谢君，我的科目。你才会接受诸佛深度的护念，第三个立正定住，这是讲你在这一生当中，你有一个正确的方向，有一个正确的目标。我这一生是为着什么？为着达到我的目标。对于准我的方向，一个方向，西方极乐世界。一个目标，天君阿弥陀佛。啊，咱发愿做弥陀的弟子啊，爱做弥陀真正的弟子，不是假啊。每后一条法，有一切众生之心，这就是发菩提心啊。菩提心里面最重要的，就是救一切众生，救度一切众生。先卡方便，你的君心，咱啊生在这个时代，会当讲全世界众生所受的苦难，在过去历史上找无的啊。科技发达了，科技带予咱一寡生活上的方便，
这是不可否认的事实。但是咱呐，付出偌大代价呢？我相信一个真普通的人，那是冷静的去思维，立刻就会感觉到咱得不偿失啦。咱付出的太多了，咱得到的太微小了。咱付出什么呢？咱付出是世界末日啊，付出啊是整个众生在地球上灭绝啊，咱付出这么惨痛的代价啊。敢有忌惮？有少数人真正是无知啊，这怪咱老祖宗为什么不在科技上面来求发展？科学技术最早的发源是在中国啊。为什么无继续发展？我别人，那像后来故乡，中国人知影，这个物件发展到最后，如果圣贤教育那是对不着，悲惨的世界就会对着来咯。那就是讲，科学早一天来到最高峰，地球就早一天被毁灭了。中国啊，古圣先贤不愿意看到这个事实真相。把科学技术这门放弃咯，加强人文教育，对伦理道德特别的注重啊，有道理啊，有啊真智慧啊，有真慈悲心啊。佛说请求这四法，就会啊得到一生成就，一生得到的殊胜福缘。这讲到最后是什么？讲到最后就是啊，一部《无量寿经》啊。多谢这句大力弘明啊！啊，咱今下日有几个人真正认识《无量寿经》？乃多加基，乃多一切众生啊！耳朵一模一点，一点里面的一切众生啊，不可思议啊。
咱刷落来看下面呢，这个注解。灵璧诸君生，中也无忧恼。这两句是经文。中也，如众生啊之沉沦生死，上文生死中也，这是比如，比如什么呢？六道轮回啊。你什么时候要出六道轮回呢？无希望啊！祖师大德因啊，常讲呢，在世尊末法这个九千年当中。除了念佛法门以外，任何一门拢未当逃脱轮回啊！佛在经上嘛是安尼先讲，佛说正法时期。一千年，盖入成就，世界就会得定，就会证阿罗汉果，证阿罗汉就超越六道啊！上法时期禅定成就，末法时期净土成就。世界修定会当超越了，这是咱未当讲唔知影。佛法一万年，第一个一千年过去了，今年叫中国祖师大德所讲的，释迦牟尼佛灭度3038年，啊，无啊，花一万年，第一个一千年过去了，第二个一千年已经过去38年了。以后啊，只有进门啊，阿莲基老基师出现在这个时代，无法第一个一千年的以后，甲咱。回击击破究竟完完修学的宝典啊，唔念做老技师，甲咱啊做注解。引用经论190多部，咱今仔日掀开大经解，无比的欣慰啊，无量的欢喜啊！庆幸家己伫这一生得到了，只要有一部经，一句好，
就决定得生净土啊。往生净土以后呢，世出世间一切法，你就圆满得着咯。咱阁看下面，也表明暗无光啊，暗迷表化表这意思。真正意思是众生无明，佛心昏迷不觉，沉生死海，往受诸苦。冤枉啊，众生可怜啊，那最可怜是什么呢？迷失了自性啊，你糊涂咯，无智慧啊，明是代表智慧，无智慧，所以心是昏迷不觉啊。啊，你生才会沉沦在六道，六道是生死海啊。六道去轮回啊，决定是伫个三恶道的时间长，伫三善道的时间短啊。伫这内面受苦受难。有冤枉啊！为什么呢？自性内底都无六道啊！那无六道，四性法界嘛无啊！声闻缘觉菩萨佛嘛无啊！拢嘛是假呀，可是呢，伊迷在其中啊，伊就是袂当精神。都是也无办法超越啦。诸佛菩萨。怜悯这些众生，为令远离一切忧悲苦恼，出生死重压，何无灾化离世？佛菩萨啊，来做大施主啊，施财施法。离其中，慈悲至极者，即为令其出生众生根，成就菩提果。一切事中，处事最上啊！无任何的一个布施，会当啊超过这个更加上乐、甲无乐，真正是啊，慈悲到甲极处啊！这些人呢，诸佛如来。啊，咱想看卖，华严基老居士用十年的时间，汇集成就这本的经本啊，
这是出生众贤君，成就菩提故啊。念做老技师，洪书明为无量寿经做注解，嘛是出生众贤君，成就菩提故啊！因来到人间受苦受难，来做什么呢？就是为着这件代志来啊，不是为着别项啊。这件代志做完满咯，伊就到极乐世界去咯。所以后啊，甲咱表法，往生的前半年，满眼放下一心念佛，伊甲我讲呀，一天念十四万声佛号，半年就去了。有什么意思呢？那如去体会出来不？最近这半年来，真正多的人拢无积极咯，提出2012灾难五言这个问题在讨论，时间愈来愈近啦，有一人感觉来袂赴咯，念做老技师甲咱表演啊，咱有明白无？只要半年的时间，一天十四万声佛号，极乐世界幸福去了。算看卖，现在时间有够了。如果把时间定在2012年12月21日，两年的时间呢？念做老技师念佛6个月啊，咱有4倍时间。情人的实现容易真深。咱看到了，听到了，来了解啊！啊，咱现在就要做出心理上的充分准备，不惊不怖，无恐惧，无忧虑。无牵挂，啊！咱也有时间来啊，学习无量寿经，我常讲呀，心内只有啊阿弥陀佛，除阿弥陀佛以外，什么拢甲放下。哎呀，认真去学习，
不执着，不分别，不起心，不动念，家己的前途，家己决定啊。家己要负责任，咱要学习菩萨的宰法理施，帮助一切众生明了大法。啊！法摆伫即地，真侪人无认识啊！咱今仔日用卫星、用网络，会当拍开网络频道，有缘的人啊，也有真侪人毋知影。那就是无缘啊，这就是我拄则讲的，卫星频道，伫全世界任何一个角落，拢买当收看到。这就是好比。祝福护念众生，可是有人拍开冰刀，有人都无拍开啊。有人是愿意接受，有人无愿意接受啊。另外一种方便，现在工作广泛流通。因的主伊无爱看，三婆世界啊，年君是最来啊，伊较爱听无爱看，伊啊听有看无啊，咱就爱兴顺众生，随喜功德。去帮助因，这是好代志啊！佛菩萨有智慧，有善卡方便。那咱做佛菩萨弟子的人，也都爱学菩萨这的本事啊！伊啊，善卡方便，帮助一切众生，感恩。帮助一切众生，这就超越六道轮回的门径啊！所以，一切是中出世最上。令一切众生离究竟苦得究竟乐，这是讲往生西方极乐世界。但欲令众生出生善根，成就菩提，
即木料、气候、民和、求生结落。那就更加抒情咯。当年头前所讲呢，出生成君，成就菩提，一般人较容易接受啊。智慧明和啊，求生净土，那就是会更加困难咯。接受的人就会比较较少咯。这两种都嘛爱做啊，这两种都嘛是属于大乘。名哪组呢？是缘，随分，无时何会勉强。那就对了。咱搁看下面讲的，五六成正觉，立明无量寿，众生闻此号，故来五刹中。经文里这四句句不可思议啊！我的福报大，你对这四句当中，你就会知影了。伊是欢迎西方世界所有的众生，拢总会当来我这个道场来。来到这个道场，就成佛咯。这个福报偌大，拒绝别人来道场，无福报啊！欢迎别人来到你的道场，你福报一定大。我道场。太衰咯，用来卖路要安怎呢？你的道场会随着你的心量扩大，咁真实的，真实咯。为什么呢？诸佛菩萨会加持你啊！你的道场。自然就扩大了。大到什么程度？大到亲像一个大城市，在咱这个世间。真正想要学佛的人，真正想修净土的人，真正想一生成就的人，你是净宗净法道场。大家啊，拢想要来这地来住，拢想要来这地来学啊。十年都。变做一个都市咯，二十年就变做一个大都市。这个都市就是西方极乐世界模型啊，不可思议啊！哇，这么多
这种景观我是看不到。你的妖气之秀啊，爱发菩提心，哎呀，在恁的这代成就，这是佛法救助世间，又果是一种形态出现的世间啊。念老的主角里面讲，出世故乃大愿之心，专敬之眼，十方如来道性之妙秀，一切众生出苦之不欢啦。这四句偈是阿弥陀佛的，咱要向伊来学习，无量生正觉，立名无量寿。众生闻此号，故来我才中。咱听到这四句话，就知影咯。往生西方极乐世界，咱这人去，阿弥陀佛欢迎啊！如果咱带更加多人去，阿弥陀佛会开迎新大会啊！啊，无比的殊胜庄严啊！为什么唔加带几个人来去呢？啊，我的家亲眷属拢带来去哦，这小心眼，熟悉无熟悉拢嘛甲带去啊！啊！你请阿弥陀佛赞叹你啊！众生来感谢你，为什么瞒你做呢？有智慧，有能力，要有精神体力，来认真努力来去做啊！你真多无同的族群，无同国家的人士，有希望这个法门无？我甲诸位讲，拢嘛真欢喜的，可是有文理语言的障碍。啊，咱今仔日有能力的同学，都要真正发心，甲外国的语文学会好。做出正确的翻译，介绍好音啦。如果个对深处去想呢，你都爱把中国的语文啦学好，甲音啦学中文。直接看中国的经典，那就更加好了。
风华离心，爱到全世界的人，无同的族群，无同的言语，无同的文化，对因来讲呢，咱应该要安怎甲中国5000年来古圣先贤，伊那拢是大德大悟、明心见性的大德，因有真实的智慧、真实的德行、真实的教诲。那哪会发心帮助别人，肯定的三宝就会加持你啊，成就你家己。为什么呢？家己若无成就，你外国文理更加好，你嘛还未出来。必须家己有五处，有魄力，你才还会出来啊。无法在国外有无同文理翻译的经典，是不是可以跟中文翻译的是同款呢？在我的想象当中是不可能同款，差距真大。什么原因呢？当年将梵文翻作中文的这易经的法术，其中有真正多的人是佛菩萨再来啊，不是凡人啊，有修有证啊。也嘛国跟无咧，问了真好啊。有跟无关系啊，是伫个众生的福报啊。众生有福，佛菩萨就来了；众生无福，未当感应佛菩萨。中国人比其他地区的人福报感较大呢？是啊，为什么？中国千万年来传统的教学孝亲尊师，道理的这地啊，不孝父母，不尊重老师，就算是有感应，感应的力量嘛，嘛真正薄。人若是会孝亲尊师，感应的力量啊，就不可思议了。啊，咱那现代的中国人，甲古早时阵的中国人来比差足远的。什么原因？现代中国人甲孝敬淡薄了，你想在家己的心目当中，谁最重要？家己最重要。
现在社会上所提出的以人为本啊，人是什么呢？我家己啊，就是以自我为本。我讲啊，较歹听呢，以自私自利为本。中国古早时阵的教育不是安尼啊，以什么为本呢？以孝为本嘛。孝是什么意思呢？应该看中国文理。孝，中国文理做理啊，有六个原则啊。来啊，做这文理，孝呢？在六个原则里面，伊是回忆，哦，你看到这个符号，你也会体会伊的意思。顶面是一个老，下面是主，啊，做一字啊。这是什么意思呢？过去跟现在是一体啊，就是佛经上讲的行遍十方四境三界啊，就是这个意思，表这个意思。整个宇宙，法界、虚空界，一切万物跟我是一体啊，好是这个意思啊。以什么为本呢？以宇宙万有一个共同的生命体为本，不是讲以个人啊为本啊。个人是这个啊本体里面的小分子念念，就像咱是人，好比人心啊，比如做。这个啊，宇宙的这个本体啊，那人是人心顶面的一个细胞，不是一个细胞来作为根本的啊，整体就是根本。这是啊，古代啊，中国人因为这款概念。天下为公啊，老子讲啊真好啊，天地有我同君，万物有我一体，用这个作为根本的理念。所以伊讲博爱啊，讲大同啊，爱是甚么款呢？我姓先贤，甲咱举一个例：父子有亲，父母对儿女迄种的爱，这是真的，无条件，无代价。你什么时阵最明显呢？三四个月是。最明显的啊，
你看父母对你女的照顾无微不至啊。哎，圣大贤诸佛菩萨用这款的爱，对变化界、虚空界一切众生，弥陀，这款的心。欢迎十方世界，从到极乐世界，来学习，从到极乐世界来成就。也唔落这几句话讲啊真好，出世故是大愿之心。专精自然，十方如来道生之妙手啊！这西方极乐世界阿弥陀佛如来啊，怎又讲到十方呢？都是因为阿弥陀佛建立极乐世界这大道场，欢迎。十方世界的众生拢种啊，拢起啊，所以啊，十方世界诸佛如来落地清净自在，啊，所有的众生拢种来肯因啊，去极乐世界去。啊，诸佛。都赞叹阿弥陀是最优秀的老师，最好的老师，佛中之王，光中极尊啊。光中极尊是赞叹伊的智慧，佛中之王是赞叹伊的德行。你看，咱娑婆世界教主释迦牟尼佛，拢嘛咧劝咱去极乐世界啦。这就是如来道生之妙手啊！伊也甲咱指点，甲咱介绍，叫咱都爱去极乐世界去。一切众生出苦之不欢啦！我伫即地咧，比如道水的工具。现在啊，咱通常讲福州啊，啊，灾难来咯，爱做只大船，通好救度众生啊。恁看到2001的电影，伊都做了真侪福州啊。做了几落只大船啊，一只大船会当啊坐几落万人。伊都唔知影讲，这部无量寿经，即句阿弥陀佛，就是一切众生出离六道轮回的无咒啊。一点也无记啊！七十八愿，全是出四句偈开演，
头前咱有欧记咯，阿弥陀佛，四十八愿，四十八愿都是啊，这两句话啊。众生闻此号，故来五刹中，就是这两句话的展开。颜色啊，如前道大师所谓万万皆飘念佛呀。前道大师是阿弥陀佛应化在啊中国的啊，就真像普门品里面所讲的，应以比丘心得道者，即现比丘心你为说法，现道现比丘心，应化在中国啊。所以现道大师所讲的都是阿弥陀佛家己讲的啊，四十八愿，万愿皆飘念佛，无一愿啊，是以念佛为机飘呀。阿弥陀圣号，无无量义啊！这是真的，不是假啊！阿弥陀佛，这个名号是梵语音译的，阿梵这母。弥陀还作量，佛还作觉，阿弥陀佛完全还作中国的意思，就是无量觉。你说这里面有多少意思呢？原来一般习惯上讲法界、虚空界、万事万物，甲伊啊归纳作为六大类呀，感情、教学、方便啊，都甲伊归类，归纳为性相、事理。因故，就拢总拢包括咯。性有无量义，相嘛有无量义，理有无量义，事嘛有无量义啊。因故也是无量义，真正的故作无量义啊。下面古贵的礼无量寿，对这个时间来讲呢，无量光是对空间来讲，光明遍照啊，无量清净，无量庄严啊。当然是美好啊，你挑不出几何的不显，无量智慧，无量菩提，乃至
无量即无量。这些话都是表无量义啊，说之不尽。无量寿表相助发心，这是真正无量，不生不灭。佛无量寿，一切众生皆是无量寿。为什么呢？诸性无量寿啊！诸性啊，所生出来的现象。性相不离啊，性相一如啊，性无量寿，相当然也是无量寿咯。可是咱感觉这个相是有生灭，不说相不生不灭。那就未了解咯。我这句话，现代量子学家证明了，量子学家跟人讲，物质确实是不生不灭啦，这些科学家对什么所在发现的呢？就是对量子啊，量子比原子较细，比电子细，比跨过更加水，科学家认为大概是无更加水的物件咯，所以伊就改伊称作小公主。伊也是物质现象，嘛是精神现象。嘛是属有自然现象，伊存在时间太短太短了，短到袂当搁再短了，所以你无办法看出伊的生灭，有生灭无？有啊！以后会当讲生灭同时啊，生灭同时你就看未出伊的生灭啦，所以也会当讲伊是不生不灭啦。这是所以一切物质的基础，所有一切物质现象的真相，佛教的名词叫做实相，诸法实相啊。你佛经上讲的相助发心啊，
多就发心呢，一切法了，一切法的物质现象都是伊啊。这个意思真深真宽，真正是无容易啊。故以无量寿摄一切，概括一切啊万法。如来名号，普闻十方啊！那会当啊，普闻十方，十方如来，诸佛如来，无一尊未赞叹阿弥陀佛呢？无一尊佛未劝导一切众生往生极乐世界啊！所以弥陀名号自然就普闻十方咯。闻名众生，故来我禅啦。头前咱有学过了，闻后面啊必定有信。必定有解，必定有行，有证，证就是往生啊。信盖行证，发愿求生净土，所以古来摩擦啦，以前民国即道圣君，啊，咱现在确实有一寡同修，感觉着家己做诶，即个罪业太侪，业障深重，无善根，或者是善根不足。你听到即句话，你就会知影咯。以清明过即道善根啊，要安怎背你的善根呢？念佛就是善根。念做老技师甲咱实现，一天140,000佛号，念半年啊，这也都是咧教导咱，多善根多福德是安怎修来？阿弥陀佛是遍法界虚空界，一切诸佛当中福报最大呀。你得大福，修大福，你无念佛要安怎修？念阿弥陀佛是修大福报啊，念阿弥陀佛是修大善根啊，无困难啊。问题是你唔肯做啊，
修的爱修个顺，爱修个正，伊啊对伊啊怀疑，个你个功夫拢破坏咯，你内面的结扎嘛破坏咯，不顺啦、啊，不正咯。所以大世之家人的方法，多了了根正念相继啊。也你修学的方法是顺境啊，你所得到的功德是大圆满啊，福慧无著。就最大的成功福德，不用用钱啊，不用操心，无麻烦啦、啊。这个阿弥陀佛念出来，无人爱听，唔听，咱大家点点啊念就好咯，莫出声。你看偌方便的，偌自在的，这对呀、啊，未去麻烦别人，这对呀、啊，未干扰着别人。伊若欢喜咧，咱就念出声给伊听咧。啊，若无佮意，咱就家己点点念，啊，嘛甲即个功德啊，点点的回向予我家一切众生。这句啊，咱来注意啊！以清明过节都成功啊，爱会记得啊。得生净土，必证菩提。你啊，生到西方极乐世界，菩提是佛果啊。必证菩提，都是必定成佛。殊胜圆满，智慧圆满，福德圆满，上好圆满，无一项无圆满的啊。究竟方便，这是讲这个法门，特别是讲到你持名念佛，特别是讲到持名念佛。弥陀大愿，所以超世并何愿龙者，正在处呀。大愿是指四十八愿。超世，那超越六道，超越十法界，而且是究竟方便，殊胜圆满啊！大乘法门内面。有方便无圆满，有圆满的无方便，唯独这个法门，持名念佛，究竟
方便殊胜圆满，圆满甲方便拢到甲结束咯。这袂当唔知呀。所以前四十八关为元王啊，元中之王就是第一代啊。下面看如何金色心妙相色圆满。这是阿弥陀佛接待十方往生的这些大众，普遍成佛，平等普遍的无一丝毫的差别，哦，这些人拢成佛道，甲家己完全同款，如何金色心？这个佛就是阿弥陀佛，因地即地嘛是表法，表什么意思呢？永恒不变呐、啊！所以啊，甲称作宝啊，东方的人共七种宝。金牌是第一位，七宝之一啦、啊。为什么呢？金文当体下，其他四种都容易融化，而且变色，唯独金未变。所以，佮称作布啊。啊，金色心呢，永远都袂歹的心啊，永远不变的心，妙相色圆满啊。唔止三十二相、八十种好，心有无量相，相有无量好啊。这下面解释咯，原来是五彩之灵，就是往生西方极乐世界的人，有来自诸佛世界。菩萨声闻缘觉，有来自十方世界天灵，六道众生，印度的、阿修罗道的、罗刹道的、精西五鬼地狱的。拢有啊，多一多的众生拢嘛有，为什么呢？
因为遐下众生、恶道众生，皆去伫人天，拢捌修过即个法门。那修过，过真认真诶修过。不可以疏忽了，你对这个世间贪恋了，无想要往生极乐世界，就亲像观音顶法师甲咱开示的，也不如一百种无同的句部，第一条。念阿弥陀佛对地狱呀，念佛哪会对地狱呢？以一念佛求福报啊，伊的目的不是要求往生啊，伊是求五欲六尘的享受啊。伊念佛是为着这个啊。啊、我有六尘的享受，是不是得到？会得到啊！哦，享完了，不是往生极乐世界，是往生地狱啊！是这款代志啊！伊在地狱内底有念佛的善根。地狱的罪受满以后，那是拄着菩萨，跟伊念佛到极乐世界，伊啊一个接受，就对地狱就会往生到极乐世界。这个法门真妙呀，真不可思议呀！所以咱对三恶道众生，敢会当轻视呢？袂用的啊！无听到因将来去极乐世界生活，也伫我头前呢。了解这道理，了解这个事实真相，咱就唔敢去轻视呀，一切众生咯，唔敢去慢待呀，一切众生咯。用敬心这心也起来啊！这个恭敬是一切恭敬啊，连世间的圣人都拢教咱。你看《礼记》顶面头一句：“曲礼法不不敬。”对人、对事、对物，无迄个未恭敬的啊。恭敬是圣德啊，只有圣德才会当见性。咱呐，即种功高我慢，即个毛病是其真侪人拢嘛有，拢是自以为是啊，一点啊谦虚都拢无啊。哎呀，拢嘛是障碍伊往生的因素啊！虽然佛念个真好，伊未当往生。啊，往生必须甲烦恼习气甲伏住，唔通会发作啊！啊，那是常常可以发作，就袂当去咯。功夫要伫个日常生活当中，处事待人接物当中去锻炼呐。啊，一定爱学阿弥陀佛。
你看，对王星极乐世界的人平等对待，和睦相处，心相如佛，甲阿弥陀佛完全是共款的啊！即咱伫头前四十八个念偈咯，心界金色，同居三十二相，初阶。原文中之啊，第三、第四两愿的重述，第三愿心色金色，第四愿啊，第四愿三十二相，这是咱头前都有读过啊。但经殊胜圆满，因色界如佛呀。即句即即句经文啊，怎样？生到西方极乐世界，唔止三十二相八十种好，三十二相八十种好是世尊的方便说。为什么呢？我当年出世伫印度，印度人的习俗认为讲，一个人伊的身上会当有这个三十二种相、八十种好，这是临终最为圆满的啊！最有福德智慧的，只有佛有足啊！转轮圣王嘛有啊，但是无佛，那你啊？清楚那条圆满，那是最相是不知啊。也有人看到不？我相信是有的。定中有缘会看到佛，梦中有缘嘛会去看到佛，你甲佛有缘，楞严经大势至圆通中有讲。眼见东来，必定见佛。伊头前两句讲，耶佛念佛，你常常念佛的人，心内常常想佛的人，眼见东来，必定见佛。定中梦中，拢我算是眼见啦。东来也是现前啊，东来是什么时阵呢？你命中的时阵，佛来接引，你看到咯，你也未断开啊。也是啊，算你我来看到佛咯，你看到阿弥陀佛咯。这人来知影，真正看到了，不是假啊！我的心胸偌大呢，看到人拢讲太大太大了。亲像虚空共款呢，
上好功名啊。无法称赞啊，讲不出来。观音世尊这些大菩萨的上好跟佛同款啊，清清楚楚啊，啊，一时都一尊佛，都一尊菩萨，心内明了，一点啊都袂模糊啊。所以啊，比原文内面呢，这两句的更加殊胜圆满。拢总拢是经文，拢是释迦牟尼佛甲咱说的。啊，咱深信不疑啊。学佛最重要就是向佛学习，经教内面所教导咱的，咱来认真去做。哎呀，懂得啦，啊，理解啊，在日常生活当中来做到。多安静心态啊，改变咱的思想，改变咱的想法看法。这叫真学佛，这叫做真实受用啊！今仔日时间到了，咱就学习到这地。